佛爷的东西，肯定是好东西。好东西，发了。这个货物已经很久没有人动过了。白主管，这上面到底是个啥东西？你给我们讲讲呗。这都是些汉代的青铜残片。按照上面的图腾来看，好像是南海王的东西。这个货物属于牙柜037号。我就说，张大佛爷的东西都找到了，发了！哪有那么简单？根据之前卷宗上记载的，可不止这些破碎的东西。037号涉及的有100多件货物，光查这一个是不行的。那我们再下去。你们已经有3个人出事了，下去不是很稳妥。白主管，我们都知道，级别越高的牙柜越危险，这个是11仓众人皆知的道理。可我们今天既然半夜到这儿来了，我们就没打算空手套白狼。这个案子，我们收定了。听好了，下水之后，敲1声代表有东西，敲2声代表需要人手，敲3声代表有危险，马上要上岸。下去谨慎一点，我们随时保持联系。知道了，注意安全。好，慢点，小心点啊。走。敲了1声，还真猜对了，这下面还真有宝贝。又敲了2声，2声，这事儿会不会东西太大？你们2个下去帮忙。又敲了2声，还叫人？什么东西这么大？不会吧？啊？不对，把他们拉上来。是。快拉上来！快拉！快！
是人呀！都说什么呢？我跟你说了，你放歪了。哪儿歪了？哎，来不及了啊！快点，来不及了！来，快点！哎，这新郎官，你别在这晃悠了啊！来不及了，来了，抓把劲儿啊！抓点紧，快点！快点，在这溜达，就溜达！什么时候干完这活？去，快点啊！好，来，快点！你已经输了，你看看人家，这样挣了吧？差不多。给啊！听我指挥啊！哎，好，哎，怎么样？我这活干的还行吧？啊，好，赶紧下来吧。哎，好，好日子配好水，喝点农夫山泉。还是我干的多，知道吧？哎，你呢？哎，小心点啊！上，打！我高着胖子，躲他！哎，对，有，打！哎，躲他呀！打他！好，躲完没呀？别躲！好了没有？哎，好了，哎，好了，我们就走。走你！吉时已到，今天我们巫山居重新开业，开业大吉！这边，这儿呢。胖子，快点！你发了多少张请帖呀？啊，1000多张呢。我就想这辈子办婚事是没戏了，就赶紧逮个机会高兴高兴，多叫点人。谁知道一个人也不来啊？你这人缘可以啊，来吧。哎，小白呢？小白应该来啊。小白刚刚重新上岗，他要是有空的话，肯定会来的。你看看，大家都忙，我还挺想四妹。哎，这边。哎，人来了。啊，哎，客人了。哎呦，我看看，哎呀，刘阿姨，你们谁是管事的？哎，谁让你们在门口放礼花了？搞得乱七八糟，全是垃圾，罚款。哎，刘阿姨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今天这不是第一天开业吗？什么阿姨呀？大姐，我们的亲大姐刘大姐，我们今天开张大吉，对吧？是，哎，我们就是热闹，您接着先帮您通融。哎呀，一会儿就打扫了，不是完了吗？我们领导都看见了，你让我怎么做呀？罚款250。多少？250。您别冲我说呀，您是我们今天来的第一位贵客，刘大姐，你看没卖出去东西，没钱。没钱啊？没钱也得罚。没钱，就是没钱。行，不是真没钱。您看，刘阿姨，您翻，别跟他说了，来，您翻，我们扫一下，我把钱转给你。哎，转什么呀？别说，不是，我们这个保护环境人有责，我们破坏了环境就得认罚，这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儿吗？哎，我给你扫了300块钱啊。哎，这才是好小伙，你们都跟他学着点儿。一会儿我找人把那个门口垃圾全都给你清理了啊！太感谢了。好，生意好啊！谢谢，再见。算是发了。这，你说这一件没卖出去，还赔不少钱。说什么呢？哟，大款回来了啊！有钱呢？有啊，有钱请我们吃饭啊！我们饿一天了。好呀，无外楼。可以。无什么楼？无外楼。无外楼那多俗啊！我们去吃点高雅的怎么样？啊，我请客。走，走，吃大户去，走。哎，别丧了，来，今天第一天开张是吧？一个人没来，一件货没卖出去，多么的高兴啊！啊，是挺高兴的啊。开张就是大吉，对不对？来，吃，快点。
吃。就这4个菜，要什么自己说。不是还有米饭吗？服务员，你们快点儿。不好意思啊，上家菜。谢谢老板。别动。谁点的？胡道夫，是不是你点的？要勇于做第一个吃螃蟹的人，管他谁。哎，你肯定上错。我点的。二叔，嘿，服务员加套碗筷。来，我说呢，大伙都放开了吃啊！就我买的。我来。二叔，给您请安了。嘿，您怎么样啊？想不想我们？让二爷也饿了，这二爷吃不了，太硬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你看，多亏经叔照顾了，你看照顾的多好。哎，经叔辛苦了，咱们得谢谢经叔啊。来，那个以水代酒，来，咱们敬经叔一杯。来，经叔辛苦了，经叔辛苦了。哎，你们赶紧吃，赶紧吃。吃。哎呀，经叔是没明白啊，以水代酒什么意思？没酒啊，这是。服务员，哎，上酒，上酒，再来2盘螃蟹，3盘。二叔您早日康复啊，我们先吃着啊。你们吃你们的，我先让二爷喝点水。这是您点的酒。哎，什么服务啊？给打开啊！嘿，上座我来吧。你来吧。会这活儿，你看看这活儿啊！我这。你们吃你们的，我照顾二爷。那个螃蟹真的好吃哦！按摩的还行吧？下次啊！没下次。您还得再请一顿，这螃蟹真不错，就是太小，下次弄大的。我下次你买的啊？这啥意思啊？怎么这么多饼啊？我吴山居重新开业，送我这么多表，几个意思？这是要表示啊，这是。听说，先帮我把二叔送回来。好。二叔，您好好养病啊。有什么状况随时叫我。哟，刘家还是得接着按摩一趟啊。慢点。行，好了，走了。好，下回啊，你别忘了啊，再来一顿。成心马子吧，这是。哎，你谁呀？哎，你还装神弄鬼的干嘛呢？十一仓的人，你认识啊？我看着眼熟。哎，这干嘛呢？
行。别叫了，赶紧叫救护车！好。行，行。怎么样？有气吗？配了一口。干嘛呢？这是037，危险勿碰。我又来这套。什么呀？泡的别动，肯定有问题。一胳膊手表，这个大开业送这么多表来，什么意思啊？医生，从结果看，患者是肾上腺皮质功能减退，而且还是急性的。幸亏你们送的及时啊，再迟2分钟就危及生命了。行，那谢谢您啊，我拿了化验单之后再来找您。行，我就在办公室。好。哎，什么？在那哥们身上发现的。向阳身上？嗯。他怎么会有吴山居的名片？哎，这小白跟咱开玩笑的吧？好几天没见咱们，非要给咱们一惊喜，还真吓着咱们了。那个，既然没什么大事儿，唐可还有些事情，我得先回去处理一下。我先走了。啊，金叔今天不好意思啊，你说刚开业第1天就扫你的兴。嗨，别这么说，这吴山居出了事儿，我跟二爷肯定是能帮就帮嘛。啊，不用，就这点小事，我跟胖子我们自己解决就行，就不麻烦你了。行，有事就赶紧回去吧。好，那你有事记得叫我。好，您放心吧，静叔。对了，那批青铜片看上去有点来历，你们可以去问问金万堂，他对这东西有研究。行。这件事没那么简单，就是冲着吴山居来的。我病好的事跟谁都别提，金叔也别说。行，我找唐唐再研究研究这青铜片，行吧？那我就去11层去问问这件事儿。哎，对，你去找一下那个谁啊，找一下小霍呀，他对青铜片方面特别有研究。小霍啊，小霍不是只对炸油条有研究吗？那你之前知道他对医学还特别有研究吗？我去拿一下化验报告。一个会看病的炸油条的，其实是一个对青铜片有研究的炸油条的大夫。哼，买杠！我发现你和吴邪找我准备好事。唐腾，唐腾，出来接贵客了啊！哎呀，麻利儿的，嘿，我还以为出了一济公呢。哎，来，求我啊！咱俩谁跟谁啊？别老求不求的。过来，我给你看一好东西。好东西，什么破东烂铁？好东西，来吧，看看吧。啊，哎，来了啊！哎，揉一揉您那惺忪睡眼。哎，我说是破东烂铁吧？哎，不，这个不能随便看，不能随便看。成也我就成也。算我求你行吗？哟，您求我呀？那得给您这面子。哎，看看这成色吧，个儿顶个儿养眼。哎呀，可惜了，都是残品。这要是好的，我告诉你，就是残了，要是完品，那可价值连城啊！又是南海王，是有点邪性。你看这些纹路，是能够拼上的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
这些东西原先应该是一个整体。小白脸子有点用啊。行啊，那咱拾掇拾掇。这个东西你们是从哪儿挖出来的？前些日子你们去了一趟南海王地宫，莫不是在那儿？别瞎说啊！你把胖爷我看成什么人了？你看这些碎片，现在拼成了一把铜斧，这铜斧可是价值连城啊！不懂，我摸金校尉我不懂，我想摸什么还让人管着吗？我告诉你们啊，我摸过的宝贝不比你们摸过的馒头少。你看，是啊，你摸金那么厉害，谁敢说你啊？你那么会摸，你怎么那么骚呢？哎，油条大夫，你胳膊怎么往外拐啊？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他说的其实也对，这东西挺邪门的，我先帮你垫垫。邪什么邪呀？吓唬小孩呢？嘿，你这还这有理有据啊！老人说过，说南海王的玩意儿别摸，摸了以后那百鬼缠身呢。你不信？行，好，那我还不了解你吧？你这个人见着好东西眼睛就发直。之前南海王听雷那事儿可把我们折腾的不善，现在又来个百鬼缠身。再说了，这么大一斧子，你还用得着用放大镜看吗？不是我那看花纹，我那箱子里还一破表呢，你怎么不给他编故事啊？哎，那表我看了啊，全都是坏的，时间啊没一个准。糖子全要了，糖子识货，是吧？给他，我不要。你们这玩意儿卖什么呀？你看，嗨，不是邪性吗？怎么还收啊？就是因为邪性嘛，我先替你们收着。这德行吧，我跟你说，咱们聊没有用。我回去啊，我得问问天真啊，等天真我们商量出来一个好价钱，一定给你一个回复啊。好了，不是这么着，那哎，来，抓紧时间。哎，胖爷，你这是什么道道啊？你把我从床上提溜起来，然后黑不提白不提，这个你让看货不让出价，什么道理啊？那买东西不都得先看货，对吧？你说不是这么好的货，你看一眼，那不是就是你的福分吗？不是你留个一两箱，给我欣赏一下也好嘛。不是，咱算个定金，是不是？你不能再卖给别人了吧？我真看出来了，糖子，你真是喜欢这东西啊！来，抬枪，抬枪，啊！哎，好，哎，我这腰不太好，谢谢你啊！回头一定给您一个杀手那个好朋友价啊！您歇着啊！哎，再见了，您这，哎，你这孙子还，不是你留个一两件给我也成啊！037。张启山，没想到这件事连累了这么多人。喂，小三爷。臭丫头，给你打电话，你为什么不接啊？我今天吴山区重新开业，你都不来。我去了呀，都关着门，一个人也没有。11仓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呀？为什么最近总是找不上你人啊？没有啊。真没事？真的没有。小三爷，你劫后余生，你要学会不要再多管闲事了。不要多管闲事儿。你现在翅膀硬了，开始教训我了是吧？如果真的没事的话，向阳为什么会晕倒在我铺子里，还带了一箱青铜片？什么？青铜片？小三爷，你千万别碰那些青铜片。碰了会怎么样？非常危险。
我知道了，我这就去看看。金文堂，金文堂。 造成昏迷的原因有很多，还是抓紧时间送医院。我会在医院帮你守着他们的。那移动他们会有问题吗？尽量平稳一些。那行，麻烦你了。没事儿，下次记得请我吃火锅啊，好吧？行，没问题。你也喜欢吃火锅啊？ 右桥大夫病，这麻烦了。干嘛呀？看我干嘛呀？又不赖我。你就说吧，到底怎么回事？糖糖贪财，非要摸，是吧？然后这个霍道夫在那玩拼图游戏，在那摆弄。你不是提醒我了吗？说别碰别碰，我听你的呀。这个青铜片特别。 你就打算自己一个人解决了是吧？这些青铜片，最早的时候是我在甘阳仓的水下发现的。你就别废话了啊！我不是都跟你说清楚了吗？你该过来。啊，又来？爸爸，我跟你说，我怕了哈，我绝对不去了。好事儿，不是好事儿，我能叫你吗？够哥们儿吧？你也别给脸不要脸。 啊！你要是不来，我告诉你，你这活不接，你啥活都接不了，明白我意思吗？你要是不来，你就得罪我了。焦老板那事儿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不，你这样是在耍赖哈！啊，我就耍赖了，哎，我就这样，你拿我没办法吧？赶紧过来！我跟你说，我这给你算着钱的啊，你晚过来1分钟扣100块钱，自个儿看着办啊！过。你的意思是？ 11仓发生的事情都是针对你的。向阳带着青铜片去巫山居，本身就是一件很蹊跷的事情，似乎是有人在设计我。你看，向阳刚下车的时候，一脸茫然，根本就不知道自己在什么地方，然后车上的那个人。 给他指了一个方向，他就直接朝我的铺子走过去了。那也就是说，他带着这些青铜片来找你，实际上是想把这个问题导给巫山居。是的。那这么看来，这事儿很有可能就是那个奸细干的。所以啊，我必须要去一趟11仓，解决这个问题。静哲，我替你。不行。 这件事情必须我自己去办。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就是给你下套，以你再进11仓。我要是奸细的话，我就会在你不在的时候，把上面所有的问题全部解决，然后在11仓门口堵你。幸好你不是奸细。现在这个事情只有你跟我知道。 我也没有确定我下11仓的时间，所以根本就不会有人去那儿堵我。青说，你跟着二叔这么多年了，其实在我心里面，你就是我亲叔叔，帮我守好二叔啊。等着我回来，我先走了。 四妹还是担心你啊，我不能没有你呀！哎呀，你是戏精啊你！快快快，走快走快走！
他既然冲着我来，我就必须赶紧下11层，把这个事儿解决了。这不是单纯害我这么简单。小哥又浪迹天涯去了，发100多个短信，也不回。所以说呀，他们盯着咱们呢，就趁小哥不在，故意给我下绊。你说你们这些人怎么都那么爱玩阴谋诡计啊？我一个个的，你们约出来，当面干一仗，多痛快啊，多简单啊！这叫什么阴谋诡计啊？人家玩的是阳谋，基本上所有事儿都摆在明面上了，但是我还必须顺他的意，必须按照他的方式去做。我现在是这么打算的，得看清奸细的最终目的，再一网打尽。我乔装成姜子孙，然后让小白帮忙，今天就下到11层去，然后让王蒙乔装成我，在这准备装备，放出风去，是我1周之后才会行动。这件事我不想让太多人知道，所以现在暂时就只有你、我还有小白知道这件事。你看我像不像奸细？你不像。你那么相信我呢？啊！我不相信你，我相信谁啊？哎呦呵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接话。那真出点什么事儿怎么办？要是真出事了，你就只能去找小花，还有瞎子帮忙。现在其他人，我们谁也信不过。